大家好，我是胖东。今天我们要学习的是单母音 o 跟单母音 u 的区别，还有 o、u、u 这三个单母音的区别，还有最后一个单母音 a 跟单母音 a 的区别。让我们先看看 o 跟 u 的区别吧。练习单母音的发音的时候，大家应该注意两个，对吧？那两个是什么呢？第一个就是大家自己的嘴巴模样，还有第二个就是各个母音的发音的区别，对吧？那么看看这个表格，还有看看这个我的嘴巴的照片吧。 o 跟 u 的发音到底有什么区别呢？只有一个区别，对吧？看看下巴吧，发出 o 音的时候，还有发出 u 音的时候，把下巴都要展开，对吧？啊，对吧？那么舌头的位置呢，都要靠后，不要靠后，对吧？那么到底有什么区别呢？只有一个区别，嘴型的区别，对吧？发出 o 音的时候，嘴唇放松，不要紧张，所以呢，嘴唇的模样、嘴型应该是这样。对吧？那么发出 u 音的时候呢，嘴唇圆融，对吧？嘴唇圆融，所以呢，应该是怎么样呢？ u 对吧？这两个确定有区别，对吧？看看照片吧。嘴型确定有区别，所以大家练习这两个母音的发音的时候，请大家注意嘴型吧，嘴型，明白了吧？好好，那么我们看看下一个吧。再看看单母音 u 还有单母音 u 有什么区别呢？也有嘴型的区别，但是最大的区别就是展开下巴的程度，对吧？发出 u 音的时候，大家应该展开下巴，对吧？啊，然后嘴唇圆融，然后发出声音 u， 对吧？那么 u 呢？ u 发出 u 音的时候，把下巴应该闭，对，应该闭啊啊，然后把嘴凸出来，凸出来，然后发出声音 u 呜，对吧？呜呜呜呜，确定有区别吧？最大的区别是什么？是什么？对，就是展开下巴的程度，对吧？请大家注意，嘴巴模样，明白了吧？好的，那么现在我们把这三个母音一起看吧。因为我以前教韩语的时候，很多学生都问我这三个母音的发音特别难分别，对对对，特别难区别，对对对对对。但是我们现在可以区别吧，看看照片吧，确定有区别。 o 跟 u 的话有什么区别呢？ o 跟 u 的话有嘴型的区别，还有 u 跟 u 的话有展开下巴的程度的区别，对吧？那么这三个母音的发音的区别我们怎么可以练习呢？我推荐大家这样的练习方式。连读这三个字吧，连读这三个字 o u u o u u。 这样练习的话，大家可以自己听这三个母音的区别，对吧？应该多多练习，明白了吧？好的。那么现在我们要看看什么呢？对，我们要看看单母音 a 跟单母音 a 的区别，对吧？看看照片吧，这两个有什么区别呢？对，这两个母音区别特别小，特别小，只有展开下巴的程度的区别，所以呢，很难区别，对吧？其实对韩国人来说，这两个特别难区别，区别的特别难，很难区别，对对对，很难区别，是真的，是真的。我给大家看一下韩国的一个网页吧，网页，这是什么呢？这是什么呢？这就是韩国网站的一个网页。所有人可以回答我们的问题。那我们看看这个问题吧，有什么样的问题呢？这都是 a 跟 a 的区别的问题。现在这里的人都是问那个 a 跟 a 的区别的，所以呢，我们看这个网页就可以知道这个
两个母音的两个母音的发音的区别，哦，对韩国人来说也特别难，明白了吧？所以呢，大家不用有太大的压力，嗯，韩国人也分不清楚，明白了吧？好，那么最后一个，我们到现在为止学好了十个单母音的发音，对吧？嗯，那么我们最后一次一起读一下，然后下课吧，然后下课。嗯，下次我们要学习复合母音的发音。好好好，啊、哦、乌、乌、呃、一、诶、诶、喂、喂。大家可以吧，多听韩国人的发音，然后多多练习吧。嗯，那么咱们下次学习复合母音的发音吧。嗯，那么咱们下次见，안녕，안녕하세요。